好，大家好，我是小张老师。这节课呢，我们来回答一下这个问题啊。实际上，这不是一个问题啊，这是一个阶段性成果。什么叫阶段性成果呢？就是之前有同学问了这样一个问题啊，这样编织的一个球体怎么去做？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球体啊，实际上相当于在一个类似于足球结构的这个造型上面，每个边的位置呢有这么两条边啊。然后在交接的位置穿插在一起，中间的这个点呢往左右各这个旋转一个度数啊，然后每一个边上都出现这么一个结构。原来的想法就是说用散布的方式来做，我们做好一个造型，然后把它散布到每个边上，但是非常非常的难控制。后来我又在想说，我能不能做一个节点上的这样的一个位置啊，把这个造型造出来，然后散布到这个节点上，在节点上我们再进行旋转，这个是能实现，但是每一条边的长度不一样啊，也就是而且有这个数量也不一样。你看，大家如果仔细看，你能明显感觉到，像这种六边形就非常非常的大，而这边的这种六边形或者是这种五边形呢，就非常的小。所以你做好一个节点之后，你再散布上去之后，中间衔接的这个位置呢你没法控制。而且你说那我就做一个头，然后每一个衔接的位置都进行这个桥接的方式来做，那这可能是目前我能想到唯一能真正实现这个模型的方法，但是这个体力活量太大了，这不是我做模型的这个习惯的思路啊，也不是大家对我的预期。所以虽然我想到了解决方法，但是还是没有具体能实现啊，因为这个体力活的东西太多了。然后呢我就换了一个思路，就是我们能不能直接在这样的一个球体上对它进行模型的制作啊。比如说我把其中的一条边给它变成这样的两个结构，但实际上来说呢也比较困难啊。那么在这个练习的过程当中呢，就出现了这样的一个形态啊，我觉得这个形态还蛮好玩的啊，也能单独的成一个案例，那我们就把它讲一下啊，然后我再继续研究这个效果怎么去做啊。所以这个呢只是一个阶段性的产品，只是给大家展示一下就是我在这里边制作的一个思路啊。好，我们把它重置一下，然后从头到尾来做啊。首先呢就是我们要做的不是一个标准球体啊。什么叫标准球体？像这个造型呢，它更像于，就更像是一个足球的造型啊。但是如果你说我密一点啊，就是我的这个洞小一点，或者我的体量大一点，那么你单靠这个二十面体啊，也就是单靠这个一面体的这个变形啊来做啊，就是这个二十面体，在这儿呢，我们给个0.37啊。这样的话呢我们是可以快速的得到一个足球结构啊，但是仅仅只有这一个布局的这个方式啊，也就是足球的这个布局方式。那你说我想密一点怎么办，我想再稀疏一点怎么办，所以不能从它入手啊。我们入手呢是从这个几何球体开始入手。几何球体在2016之前啊，都是默认的分段四啊，就是三角形相对来说少一点。到2016以后呢，就变成了八啊，分段就非常的多了啊。那么在这里呢，我只是给大家说，就是我在这儿通过调整它的分段，我可以控制它的上面的这个点线面的数量啊。实际上，如果做足球的那个密度呢，应该是2啊，然后进行一个切角，能得到足球那密度。我们在这儿呢，我们直接使一个。啊，不是，直接使这个一的话呢，是足球的那个分布程度。这里我们使个3啊，让它更密一些啊。好，做好这个密度之后，右键将它转换成为可编辑多边形啊，然后全选所有的点，我们给它一个切角。好，在切角之前呢，大家注意看啊，2021的这个切角，默认它是这样的一个分段方式，我们要把这个归零啊。然后在这个切的过程当中啊，注意你的五边形和六边形的大小的这个均匀程度啊。但是这里边有一个问题，大家看，你像这种六边形，它就不是正六边形，这也不是，这也不是啊。好，那怎么处理一下呢？啊 ，Ctrl A 全选所有的面啊，然后点开石墨工具，然后我们点几何多边形化，
这是什么意思呢？这是让每一个面里的六个边尽量相等啊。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它就相当于是一个松弛的这个过程，你反复的去点它，那么大家看这个六边形就逐渐的变得这个规整了啊，你能够看出来啊，比刚才规整太多了啊，但是五边形是明显的小啊，小就小了啊。好，然后你可以这样，你选上五边形，然后呢点击选取相似，把所有的五边形选中，然后基于它自身的这个坐标呢，我们对它进行一个缩放啊，让它跟六边形大小差不太多，只不过它周边的这几个六边形就变形了啊。好，但是这个呢就是我们如何通过一个几何球体变成这样的一个六边形和五边形衔接的这种方式啊。好，做好它之后呢，接下来我们就是要使用这个边啊来这个说事了啊。全选所有的边，我们给它一个切角。切角之后呢，我们将它的这个数值归零，然后调整它的粗细程度啊。这个初期我没有看这个几何球体我的大小啊，所以现在这个数值有点稍微小一点啊。我们这样，我们先全选所有的点，给它放大一些啊。好，然后再回到边层级再切。这样的话呢，哎，我能切的稍微宽一点啊，在这儿呢，我们给个3左右吧，啊，确定。好，切完这些边之后呢，我们选择分割，然后呢，选择这个分割的这个面啊 ，Ctrl A 反选，把其他的地方都删除啊。好，删完之后回到面层啊，先回到边层级 ，Ctrl A 全选所有的边，选择分割，也就是断开。这样的话这里边的三角形也变成元素了，然后原来焊接在一起的点也都断开了啊。选上这个元素之后，点开石墨工具，我们通过选取相似的方式把所有这个三角形都选中，选完之后 delete 删除啊。好，然后全选所有的面，技巧的地方来了啊，因为我也是今天刚想到这种方法，所以我还没有试啊，没有试什么呢，我点击旋转，然后呢使用局部坐标，这样的话大家注意看啊，这个啊这个坐标呢就在整个这个面上啊，然后它基于这个面，大家看它可以正向反向进行这个旋转啊啊，那么这里我们先基于这个正向旋转看一下25度啊，25度行啊。好，然后呢再基于这个局部进行整体的这个缩放啊，这个地方大家注意看啊，在缩放的过程当中尽量让它们搭接在一起啊，尽量让它们搭接在一起，但是还有搭接不到一块的，这个没关系啊。我做这个方法呢主要是想测试它旋转的这个效果啊。好，这个旋转效果有了之后，注意全选所有的点，然后点击连接啊，因为它们本身都是单独的元素，所以它会根据自己的这个需求把斜对角线的这个点连上，而我现在想要提取的就是对角线的这根线，那么这根线我们怎么提取出来呢？首先 Ctrl A 全选所有的开放边，回到边层级，然后呢我们把它改成选存储2啊，然后再 Ctrl A 全选所有的边存储1，那么存储1跟存储2之间插的是不是就是这条斜边啊？所以在这里边用1-2，我们就可以快速得到这条斜边啊。这条斜边得到了之后，我们给它再切一个角啊。但是这个时候呢，要把这个数值调细一点，因为后边我们要进行缩放，所以我们给它一个0.3左右啊。好，确定。啊，然后呢我们选择分割啊，这样的话呢中间切角的这个面就单独提出来了啊，我们选上这个面，然后回到这个选取相似里边啊，点击选取相似。好，那么大家看所有的这个切出来的这条边就属于选中状态了，我们直接点击分离，然后把原有的这个面给它删除啊，那么大家看它现在就处于这个选中状态啊，但是现在它不是搭接啊，我们 Ctrl A 全选所有的面，然后点击旋转，仍然是局部啊，然后我们转一下，哎，那大家看它就形成这种搭接效果了啊，就是刚才咱们看到的那个效果。
而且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我个人觉得啊，哎，我现在这样反向的这个串一下，其实大家看就已经出现咱们最开始那个目标问题的那个穿插的这个效果了啊。这是意外之喜啊，因为我刚才没有想到这个，在这个层级的时候再转一下啊。好，做好这个造型之后啊，我这个时候给它加一个壳，可以薄一点啊，0.2 好，哎，那么大家看，其实这样的一个穿插的这个效果就有了，只不过没有那么规整啊，没有那么规整就没有那么规整啊，这个不重要啊。右键转换到可编辑多边形，然后回到面层级啊，我们选择一个这个条的侧面啊，然后把表面积带上，选择所有的这个相选取相似，然后给它几何多边形一下啊，多点几次啊。那么这样的话呢，每一个条相对来说就方正一些啊，但是变化也不太大啊。OK， 好，那么大家看一下，哎，我们想要的这个效果反而在这一次正式制作录制的情况下就出现了啊。只不过我刚才没有想到反方向旋转一下，你要一旋转之后，这个结构就出来了。好，那么这个案例我们就讲到这里。